家乡，郭德纲可以说充满了复杂的感情。在天津德云社开业之时，杨毅曾经说过，我当年去北京闯荡，郭德纲随后也过去了，我看他去了，我回天津吧，在天津刚刚站住脚，他又回天津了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我在北京演出，当年上北京闯荡，闯荡完了之后，刚起来之后，他去北京，我一看他去北京，我就回天津了。结果回天津刚扎住阵脚，他要回天津，到底什么意思？这也只是一句玩笑话。对于天津德云社，郭德纲可以说是心爱的不行，毕竟天津是自己的家乡，曾经也被天津同行赶出了家乡，如今又衣锦还乡，真可谓是莫欺少年穷。德云社相声开到天津，可以说为自己的家乡增光添彩。在旅游文化方面，十一国庆期间，有机构发布了十一黄金周十个城市典型的热门新景点，而天津德云社的名字登上了名单，并成为了文娱打卡点。而对于相声窝子的相声行业来说，每一个相声同行的进步都带动着整个行业的发展。我说那个团队好了，其实都带动这个行业往前走了，大家伙会因为他们关注到是整个行业，您会用我们因为关注到他们，也会因为他们关注到我们，相互的，毕竟我们干的也是这个工作。人用茶馆时至今日30年，对吗？大家伙非常认可。哎，对，人德云社来说，人全国数一数二的大品牌，没错。我们用茶馆我们也不差，就是我们也是数二数二的大品牌啊。来天津听相声，明珠茶馆绝对是您不二的选择，没错，以后可能就是第二选择了。没得选择，那就这么你买不着票。郭德纲可以说给天津带来了许多新的生机。近日，郭德纲还亲自为官方拍摄宣传视频，宣传官方举办的网络短视频大赛，开口第一句话就是：“大家好，我是天津孩子郭德纲。”大家好，我是天津孩子郭德纲。欢迎您用短视频的方式拍摄生活中美好、有趣、温情的小场景，发现您自己身边的相声素材，彰显曲艺之乡特有的魅力。我代表德云社在这里祝贺你好天津网络短视频大赛正式启动。可能不了解郭德纲的人不会明白，为什么郭德纲要强调这句话。郭德纲的这句话其实是有好几层意思在里面，并不是随便说出口的。首先，郭德纲要强调天津是自己的家乡，因为德云社是从北京走红的，北京德云社这个名号家喻户晓，以至于很多人都误以为郭德纲是北京人。其实郭德纲最早是在天津从艺，但是遭到同行排挤，无奈当起了北漂谋生。不仅如此，哪怕是郭德纲后来大红大紫了，在故乡天津举行的中国相声节也从来不邀请他参加。今年郭德纲接连获得央视天津官方的邀请，出席活动和录制节目，真是扬眉吐气。对于郭德纲来说，参加这种官方活动是对那些质疑者最好的反击。这些人最喜欢说德云社三俗，说郭德纲道德败坏。如今郭德纲频繁跟官方合作，真是打了这些人的脸。对于不缺钱的郭德纲来说，现在最急需的就是来自于官方的肯定。郭德纲的德云社回天津发展，其实也是郭德纲兑现了自己的承诺，用自己的成绩来回馈天津的父老乡亲，带动当地经济的发展。郭德纲说过，全国的大小城市都要请德云社去开分社，条件极其丰厚，可是郭德纲还是选择了回家乡发展。如今天津德云社可以说是天津一个重要文娱地标，将来天津还会有更多的德云社地标。如今郭德纲又帮助天津官方宣传，郭德纲不但要带动天津相声行业的发展，更要带动天津这座城市的发展。天津相信在不久的将来会越来越好。